非我找到踪迹了。不必担心，北离星剑，南蛮用刀，世间用枪者寥寥，以至于世人忘了，枪才是百兵之王。世间鬼魅最怕的，便是这枪。诸位将士，可看好了！长老，到底是谁的枪剑，竟能如此延绵浩瀚？司空长风，第一千枪，便送诸位将士魂归故里。胜破了，杀！狼狈了，狼狈了！待会儿见到百里东军还有谢轩，一定要说自己只用了1枪，可不敢说用了1000枪啊！司空长风，还活着呢，任务完成了。走了。哎呦！多谢，别让我失望啊！定不负君之所望。以此山为界，魔教之人休想跨山一步。你说不过便不过，我看还是我们说了算。想不到域外之地，竟然还有这么多高手。关键是他们人还多，来了一批又一批。不是他们人多，是你们心太软了，总是伤而不杀。他们回去养一天伤之后，第2天再来攻打你们的山门。
当然是来了一批又一批喽。是。是你们，暗河，没错。不知道各位正派的朋友是否欢迎呢？他们都要死完了，还不欢迎我们呢？不过小昌河说的对，你们这些所谓名门正派，就是矫情。他们都要杀你们了，你们肯定是要杀回去了，不然他们会觉得你们就是傻。你们暗河至此，该不会只是来嘲笑我们的吧？当然不是了。虽然我们暗河之前杀人只看重钱，但这一次是我们暗河第一次做不要钱的事。因为我们大家长说了，魔教入侵北离，对我们来说也不是一件好事情，会影响我们本来就不太好的生意，所以喊我们过来帮助你。你们玩什么花招？我们暗河虽然是杀手组织，但是我们心中仍然是有国家大义。暗河，送葬师苏昌河。暗河，斗笠鬼苏哲。是不是还少一个同伴？我记得那个人跟你苏昌河形影不离。你说他啊，做魁了，当然不跟我在一块儿。不过你放心，他也来，还是主力。暗河，魁。看你们这架势，不会帮完忙把我们也杀了吧？放宽心，不给钱，不杀自己人。景轩，今日的军报都送来了吗？回陛下，刚刚送到。念吧。是。南爵大军此前所占之城，尽皆被琅琊军收回。虽然南爵兵马仍未退去，但已难成大事。胜。南爵此次本就是虚张声势，况且有若风亲自带军击退南爵，本就是不难之事。西面，西域乱民已被镇压，只是偶有流寇作乱，已不成大器，也是胜。派破风军去镇压这些流寇，委实有些浪费了。至于北面，这封你就长话短说吧。是陛下，北蛮军是极其可怕的军队，虽然人数不如南爵，但却远胜南爵大军10倍有余，是真正的虎狼之势。但幸得琅琊军全军神勇，又得贵人相助，请陛下放心。贵人？军报上说，贵人名叫君玉，是学堂弟子，拜师李先生门下。李先生？哼，这天下第一的李先生，即便消失了这么久，余威犹在啊。那西北呢？那个地方呢？西北面也传来了信。这西北虽然派的是武林人士镇压，不过这无双城乃是开国皇帝御赐的武城，本就有护国之职。这军书怎会这般随意？
回陛下，不是无双城发来的，是雪月城的司空长风。原来是朱雀使啊，这就不奇怪了。上面写什么了？上面说，魔教大军已被拦住，只有一人突围，正往天启城而来，让我们坚守皇城，保护陛下。区区一人，就敢来这皇城里刺杀姑吗？哼，笑话！这个人叫叶鼎之。陛下，锦仙，你怎么来了？看你神色匆匆，是否也是收到了消息，有人要来皇城刺杀姑？请陛下如听见可暂避。不。陛下，锦仙觉得，此番他来皇城取姑性命，还要多久？怕是就在今日。白虎使和青龙使已经在青云台准备迎战了。好，那咱们就去青云台会会他。既然他想杀姑，那就让他来杀杀看。心剑有灵，他在害怕吗？不，是兴奋。陛下，刀剑无眼，还请陛下速速回避。来不及了。剑心主仙剑传人，好剑，好剑心。好强，他这已经到什么境界了？他其实比起李先生也未必逊色多少。明知我是来杀你的，你还不懂，真是大胆。姑坐得端，行得正，怎会怕你一个贼人？贼人？到底谁才是夺人妻子的贼人？宣妃早就嫁入姑的景玉王府，是你将她哄骗拐走，怎会是姑夺的？宣妃，易文君是我叶云的妻子，我们有约在前，有情在后。萧若晴，是你强迫她嫁入皇室，是你们背离。让他成为权力的牺牲品。叶教主，我实在不想跟你打，不过毕竟我现在站在这里，总不能眼睁睁看着你把皇帝给杀了吧？二师兄，小师兄，人呢？我已经带来了。战事吃紧，长话短说，尤其是你。哎，好你个刘月，我好歹是师兄，你给不给面子啊？
董渊，上一次天启城一别，我就说过我们会再见面的。后来我和军中的军士们说起，他们说，像我们这种上阵杀敌的人，不能说这样的话。说了这样的话，就像是立了一面旗帜，最终这面旗帜将会插在我的坟头。可是我是不信的。你看如今，我说我们会再见，我们这不是见面了吗？你啊，成了冠绝榜上的高手，而我，成了北离赫赫有名的大将军。这样的重逢，我觉得很好。嘿嘿，是不是成熟很多？嘿嘿，是。行了，我们时间不多，说点有用的话吧。真没想到在这里能碰到二位师兄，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们本来要去南绝边境，后来得了柳月师兄的消息，说你们近日要停靠东极海市府，特地赶过来见你一面。许久未见，真应该好好喝上一杯才是。下次吧。二位专程绕道来看我，想必是有很重要的事情同我说吧？是。南绝犯我边境，绝非偶然。如今西面魔族猖獗，北面的蛮族亦是对我们虎视眈眈。如今北离的处境，真可谓是四面楚歌呀。西面有你父亲镇守，我们也马上奔赴南面。但是有的人，军队是拦不住的。东君，我想拜托你。他可是我最好的朋友啊，你就这么信任我？正因为他是你最好的朋友，所以我相信你绝对不会让他一错再错。东君，我需要你的一个承诺。好啊，那你叫我一声大哥，我便给你这个承诺。你呀，还是这么不尊重你的小师兄啊，大哥。哼，这。哎，你也叫一声啊。我还真得叫你一声大哥。我之前以为你死了，我没日没夜我睡不着啊。你去天启城之前，你娘亲给我下了毒，你要死了我也得死啊。那你叫我一声大哥，我便给你解药。大哥，哎，你还真信了呀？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要死早就死了。我娘亲是骗你的，雷梦莎小弟弟。告辞。驾。最后还是那句话，期待我们重逢的那一天，我是不会死在南绝的战场上的。驾！学堂李先生座下弟子百里东君，定不辱使命。云哥，你等我，我一定会把你带回来的。我听说呀，2月之前，南绝10万大军压境，
不出7天，便夺了我们10座城池啊！幸亏琅琊王及时赶到，不然他们一定会一路北上，直取皇城啊！这形势也是令人担忧，担忧啊！我们南城离北境、离皇都都那么远，总兵大人又何须担心呀？啊，这天下兴亡，匹夫有责，要随时准备提刀策马，上阵杀敌。今日我就上书一封，恳请总督大人，让我领兵1万，直奔南爵，以为天下之表率。南安城总兵部下不过600，还都是些守城的兵。谁人如此大胆，妄议上官？在下谢轩，乃一介书生，途经南安城，被一场雨困在了这里。你刚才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我南安城的兵不行吗？我只是想说，不是你的兵不行，是你不行。大胆！你个小小的书生，竟敢挑衅总兵大人！大人不降，难道你降？书生，我知道你们这帮人自命清高，可带兵打仗，不比纸上谈兵说说而已啊。比如说，你会用剑吗？我读过很多剑谱，我还读过《孙子兵法》呢，都是些绝世的剑谱。书生，你若会用剑，今日本将军便饶了你，否则严惩不贷。我的小师叔曾经说过，总有一天我也会握剑。虽然我嗤之以鼻，但是我心里一直在想，若当真有一天我真的握剑，会是怎样一柄好剑？唉，没想到是这样一柄平平无奇，甚至有点俗气的剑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天下从不缺名剑，缺的是名剑士。大人，刚才外面的雨好像停了那么一瞬。你的剑太久没用，连1道剑气都撑不住。剑仙，仙，一剑便成仙了吗？可惜，你说了不算啊。乱世如雨，落下来的时候，谁也躲不开，便只能入世了。明德7年冬，南爵北上，北蛮临江，西域不安。次年立春，魔教正式东征，进犯中原武林。朝上有琅琊王萧若风率军南下抵抗南爵，蜀中唐门弟子唐连月被其揽于帐下。柱国将军雷梦沙改道向北，御敌国门之外。八公子之柳月、清歌、墨尘前去相助。镇西侯世子百里乘风镇守国之西门。朝下，百里东军重归雪月城，为正道魁首，领中原武林抵御魔教。这边可真冷啊！来，喝点热汤，暖暖身子。舒服。你说说你，都是冠绝榜上的高手了，怎么真气运转一下，还抵不住这点寒气？那多没意思啊！
春夏秋冬，寒来暑往，总要真真切切地感受到，那才是真实的活着嘛。今天可是新年啊！司空长风那家伙这几个月在外面东奔西跑的打架，都没来得及跟我见上一面。他说今日定来和我相聚，怎么人还没来啊？来了！哟，这么巧啊！这种日子呀，喝上一碗热乎乎的羊肉汤，简直赛过神仙。哎，司空长风，几年不见，这就是你对你师兄的礼说？百里东君，几年不见，不喝热酒，改喝热汤修身养性了。你们先聊，我去看看饺子好了没有。你要的酒自然是有的。今天是新年，我特意多备了几坛，不醉不归。那我可要最好的那种。七盏星夜酒有没有？我哥好多年没喝了，天天想着念。你可真是狮子大开口啊！行，回雪月城我请你喝。行吧。你怎么给他涂了一层黑漆啊？什么审美？这好好的银月枪让你给糟蹋了。胡说什么呢？这是雪月城长老送我的枪，本身就是乌金色的。枪倒是个好枪，不过看着也没比银月枪强多少啊。用顺的枪为何要换？你难道没有听说我与叶鼎之对阵的事吗？自然是听说了。雪月城第3城主司空长风与魔教教主大战了一场，略占下风，全身而退。还略占下风，损不损呀你？不过这故事没说完，我虽然全身而退，但枪断了。那天，我使出了平生最强的一式金龙鞭，可叶鼎之却只用了1招，就把我的枪给打断了，连带着我吐了3斤的血呀！得亏我当年莫名其妙陪你抢了一次亲，结下来的情谊，才没有把命留在那儿。他现在已经这么强了吗？这么说吧，我平生所见之人，只有1人比他强。师傅。对。不过师傅施展全部功力时的感觉，和叶鼎之的不一样，很奇怪，形容不上来。想那么多做什么？到时候以剑试之，不就知道了。二师妹，你怎么突然女扮男装起来了？还故意压低嗓音，下次好歹披个面纱什么的，像柳月师兄那样。这么多年不见，一见面大师兄你就嘲笑我，早知道我便不来这里了，还不如多教训几个魔教的恶人。我哪敢嘲笑你啊！快坐。好端端的，怎么突然女扮男装起来了？因为这样显得更有杀气。行行行，你这把剑可是剑谱排行第3的铁马冰河，拿着它，哪怕你是3岁的孩童，别人见了都会觉得你杀气毕露。我听说你在来之前在东极海市府。是啊，我看到你爹了，他废话还是那么的多，你就放心吧。放心什么呀？谁要问他了？原来是卓墨公子，久仰。你久仰什么久仰？你是金口阎罗，我是琢磨多言。你不爱说话，而我一张嘴就能把人给说死，咱俩就不是一路人，就甭跟我客套，还久仰。反正你们人再多也打不过我一个，不如我们就大道朝天，各走一边，折柳相送，就此别过。这位就是你说的北离八公子之一？对，琢磨多言。确实是个话痨。二位，我听得到。有幸。哎，你又来了不是？你嘴上说着有心，但你心里就不是这么想的。你到底能不能真诚一点？
我知道，你心里想的一定是我今天怎么这么倒霉，一出门就遇上了雷门第一少年英才，北离八公子之中最难对付的卓墨公子，也就是我。你怕不是今天出门忘了查皇帝，去年上坟忘了告乃翁吧？这个世界上啊，世事难料，而你遇上了我，就是你的不幸。闭嘴！雷门精神指果然厉害。精神指，一指三唱。刚才这一唱叫不离，第二唱叫不归。二公子，有个人也来了。雷，他可真会给自己找事啊！我才刚跟苏沐雨说过，不希望他们来呢。二公子，我们当真还有机会？有没有机会，就看有多少必死之心了。我还有第三场，唱精神。哎，我有个问题。什么？你们江湖人都是这样一边打架一边给自己解说的吗？雷梦莎，你确实很厉害，只不过你一个人，抵得过我们联手吗？谁说是他一个？我是清歌公子洛轩。清歌公子洛轩，你这家伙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只许你能来，我来不得。清歌公子，八公子中的雅公子，据说每次出现在人前，不是有雅乐相伴，就是有花瓣落雨。我一直认为那是夸张的说辞，没想到今日一看，这世上还竟然真的有这么做作的人啊！哼！愣着干嘛？走！世人以白为美，唯他通体着黑；世人尚美宠美，唯他爱丑怨丑。你是莫尘公子，莫小黑。
问你，你说这次抢亲危险不危险？当然危险。要我说，你就不该去抢这个亲。那自然就是了，总要有一些准备，给自己留个后手。哎，我看燕姑娘也有几分姿色，真没法和你那仙子姐姐相比。我可不是什么随便的人，知道什么是一往情深吗？哎，你有喜欢的人吗？我，哼，我可不喜欢情情爱爱。啊什么？你没事吧？哎，你干嘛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你跑什么呀？你不正常。我只是说我不喜欢那些矫情的爱来爱去，就像我师傅一样，一点也不自在。你师傅？对啊，我师傅，就是将这个银月枪传给我的人。好吧，其实他也不算是我师傅。我遇见他的时候，他已经快不行了，浑身长满烂疮，躺在一个废弃的道观口等死。那可是追须枪林9，却落到这般境地。后来我救了他，他教了我5日枪法。然后呢？然后5天之后他就死了。临死前，他让我把他的骨灰带回他的家乡。他跟我说，他曾经在那儿有一个很深爱的女人。那个女子呢，每日清晨都会在湖边梳头。他当时只是个穷小子，而那个女子却是镇上最美丽的女子。于是，他下了狠心，拿起枪便去闯荡江湖。只是这一入江湖，便是整整的30年。30年？那女子早该嫁人了吧？在他离开后的第3年，那女子便嫁人了。他甚至都不会记得，曾经有那样一位少年，每日早早起来练枪，只为了看他夜梳头的样子。你师傅也是个了不起的人呢。了不起吗？或许吧。你看啊，这就是江湖。所谓的情啊爱啊，根本就没用。人生苦短，何必给自己找累受呢？司空长风啊，你说你是个江湖浪客，一杆长枪，一壶烈酒，浪迹江湖。请问你浪迹的是哪个江湖啊？江河湖海的那个江湖？那只能叫浮水，怎么算得上是浪迹江湖呢？哦，原来是有人的那个江湖啊。对啊，既然有人，那便会有7情6欲，那情和爱便会是理所当然。也正因为有情、有义、有英雄、有美人，江湖才会如此动人。就当我说不过你。之前你说你快要死了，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只有15岁之后的记忆了，在之前的事情我就记不清了。但练了枪之后，有了武术功底，发现自己的心脉早已严重受损，没有几日好活了。白同学，要不我替你去抢亲吧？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不，我要自己去。名扬天下真的有这么重要吗？为什么他一定要让你名扬天下呢？这个嘛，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因为我长了一张看上去就能名扬天下的脸，或者说是我天生骨骼清奇，是个100年难得一遇的绝世英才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你什么意思啊？看不起我？哈哈哈！司空长风，干嘛？你放心，我是不会死的，你也不会死的。我知道一个人医术很高明，等我们抢完亲，我带你去看病。谁要担心你啊？还有，以后少说大话。走了走了。哎，你等等我呀。不过你今天跟我讲的故事，倒是给了我很多启发呀，让我更加坚信了我做的没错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得抓紧时间了呀。
不然我现在的姑娘或许也要嫁人了。虞姬，季轩，怎么样了？东西丢了，也不知那柳月从哪里来的。他一个人来就罢了，还有，那传闻中跟他不对付的莫小黑也来了。那你……我撤得及时，没什么大碍。只是那东西……他们带着他走不远的。我们赶紧回柴桑城，提早做准备。好。也不知他要这个东西，想玩出什么花样来。看出什么了？不错，不错。什么不错？你来了，很不错。我来之前，老七可没告诉我，要救的人是你。这就叫做冥冥之中天注定。走吧，方才那个人不是西南道的，看来燕家的背后还有另一股势力。天下第一的美公子与丑公子，还真是有趣的联手。看来他们已经迫不及待了。二公子，明日我可以穿白衣吗？恐怕不允。婚礼之上，应当穿红衣。只有参加葬礼，才穿白衣的。可谁又知道，明天是婚礼还是葬礼呢？想追，先过我这一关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呀？你要带我们去哪儿啊？西若寺，就在前边。叫什么？白东君。司空长风。怎么，现在探子取名字都这般讲究了吗？说吧，有什么消息没有？什么消息啊？你们不是老七派来柴桑城里的探子吗？当然是你们这段期间得到的消息啊。柳月和小黑另有任务，你先潜入柴桑城，等到了那里，自有我安排之人与你相见。那个雷大哥，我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所以说，你还真就是脑子犯浑，想要闯出点名堂来。于是你从家里偷了一张地契，千里迢迢的跑到这儿来开酒肆卖酒的。哎，准确的说，我是酿酒师。而你，该不会就刚好真是无父无母，江湖浪人一个，恰好来到了柴桑城，而他能给你免费的酒喝，你就打打杂、吹吹水，白吃白喝的住下来了？你这样说，倒也没错，不过措辞能不能稍微委婉一点啊？
苍天呐，我是不是脑子抽了？我还以为你们二位是老七派过来的知音，结果你们不过是个过路的。所以我为什么要浪费我的时间，浪费我好不容易伪装来的身份跑去救你们？我要疯！那个雷大哥，先别慌，也别难过。如果需要帮忙的话，我们二位可以帮。就你那三脚猫的功夫，你怎么帮？有人，怎么这么慢啊？是不是太久没打架，骨头都生锈了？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怎么跟师兄说话的，老六？那你说说，你怎么来了？不光是我来了，看来是我猜对了。是的，我爱的是顾洛离，但没人知道，我兄长要借我的婚姻，从而控制整个顾家。他杀了我爱的人，还想拿我当棋子来设局。所以，你是故意入的局，为的是破局。是的。婚礼那日，我是绝对不会嫁给顾剑门的。我要嫁的，只会是顾洛离。恕我直言啊，他已经死了。死了又如何呢？我还是爱他呀。燕小姐，你需要我们怎么帮助你呢？抢亲。抢亲？不久之后，你们的兄弟会去劫一样很重要的东西，你们就带着那个东西来抢亲，然后做好杀人的准备。对了，你们要记住，下棋的从来就不是我的兄长，而是我。恕我直言，有点变态。一个心里全是怨恨的女人能有多正常？对了，我的直觉告诉我，我兄长身后还有其他势力，一股更强大的势力。什么？你要去抢亲？李大哥昨日不是去寻找合适的人选了吗？世间人人都识得北离八公子，你们不宜亲自出面。至于其他的人选，能帮忙且愿意帮忙的人又屈指可数。更何况，也不好让无辜之人平白的卷入这场纷争。既如此，那不如让我试试。掌柜的，为什么？我确实之前是想过找你们帮忙的，我甚至连说服你们的理由都已经想好了。但是就像你说的，我确实还没有下定决心，把一些无辜之人卷入其中。可无论我想与不想，我都已经卷入了呀。我想听的是你真正的想法。名扬天下。什么？我想名扬天下。顾先生，有客至，可愿相迎？迎。
情友之间，当以情因至好。先生以为如何？是仙子。我以为只是一个贵客，没想到是来自天外天的贵客。先生认得我？你的眼睛和你的母亲很像。原来是家母故人，那还请先生助我们北阙一臂之力。我知道姑娘此行的目的，可我已不问世事，你还是请回吧。仙子姐姐在看我。托儿，该醒醒了。我感觉我要醉倒在这王阴谋中了。傻孩子，真给为师丢人。仙子姐姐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不如你先回答我吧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东君。东君。东君柯佩深烂山，青玉过时拂柳端。不信蓬莱千万里，春风还未过人间。真是个极好的名字啊！东君柯佩深烂山，青玉过时拂柳端。仙子姐姐，你要走了吗？你还没告诉我你的名字，以后我要怎么去找你啊？不如我来找你吧。等哪日你名扬天下，世上谁都知道你在何处之时，我便来找你。昌河，你怎么来了？路过了，所以来看。昌河。你这个人最大的毛病就是没意思。我见你干嘛呀？我过来看戏的。看戏？没错。我有预感，这次这柴桑城里一定会有场好戏发生，说不定我还有机会见识到那群传说中的天之骄子们。谢强，所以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顾剑门怎么了？他不是马上就要升新郎官了吗？为什么你们一个个死去活来的？整个西南道一共有2大世家：柴桑城京前方的顾家和开阳城沐浴行的晏家。半个月前，顾大公子顾洛离于柴桑城300里开外的巴别城暴毙而亡。自此，整个顾家能够当家做主的只有2个人：顾洛离的最小的叔父顾五爷，另一个则是顾洛离的亲弟弟，也就是我们的老三顾剑门。但司空长风都跟我说过了。他皇家爷爷哪里变出的这些东西？别问，
问了就是做作。顾洛离生死不到3日，顾五爷便仗着他叔父的身份，给他定了一门亲事。而这个亲家就是燕家千金，燕琉璃，就是今日在马车里的那位。他的兄长便是燕家的当家人，也就是与你在酒馆里喝酒的那位，燕别天。原来这门亲事是这么来的，也就是说，顾家大公子不是突然暴毙，而是燕家和顾五爷联手策划害死了他，然后想通过这门亲事彻底的控制失去当家人的顾家。可是这样一来，顾家不就成了燕家的囊中之物？这样做对顾五爷有什么好处啊？没想到啊！你这么个少年郎，竟然对这世间污秽的人心了解的挺深呐。对，顾五爷虽然在顾家空有个叔父的名头，但他没有权，所以他心里早就不甘了。此事一成，若他成为家主，失去一个西南道第1的位置，又何妨呢？难怪这座城这么奇怪，也就是说，顾府附近，不，整个顾府都已经被燕家控制了。是几乎都被燕家给控制了，直到这位小白兄弟出现在了龙首街。所以啊，对燕家而言，你很蹊跷。不蹊跷，一时兴起，一时兴起。我还有个事儿。你说。那边有个女鬼。人被救走了。是，属下无能。不怪你无能，北离八公子一次来了2，你们自然不是对手。你是从我这儿学了什么多嘴的臭毛病？明知道他是谁，你还调侃他啊？谁啊？燕小姐，金戈公子、卓墨公子，初次见面，幸会。啊，也不算是初次，护送你一路上，咱们见过很多次。你就是白日里在马车里的那个姑娘？你就是94的小老板。还没死呢。我大人有大量，不跟你计较啊。老七与我说，他要邀请一位关键人物，我也是没想到。请坐。不知燕姑娘是何意啊？为何白天还放任手下大杀一场，晚上却亲自跑过来和我们密会？好问题。因为我爱他。你爱谁？我的天哪，多新鲜呐！你竟然真的爱顾剑门，所以你们燕家把顾洛离给杀了，就是为了让你顺理成章的嫁给顾剑门。是你疯了，还是整个燕家都疯了？我看是你疯了。你能不能闭嘴？你爱的，应该是前几日暴毙的顾家大公子顾洛离吧？果真是个少年啊！确定不是在嘲笑我吗？不，我是在夸赞你。他这是在阴阳怪气的说我，他脑子有病。讲真的，你为什么会觉得抢了这次亲就能够名扬天下呢？因为这不是门普通的亲啊，正如燕姑娘昨日所说，这门亲事
乃西南道的登基大典。见我已经得罪了燕家，靠着酿酒混入婚宴扬名的办法已然是行不通了，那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堂堂正正的抢了他这门婚事。到时候宾客满座，看我如神兵一般从天而降，无一不为我英勇的身姿所折服。掌柜的，过了。哦，原来你小子是为了女人啊？那又怎么样？不是你就没想过吗？如果你为的这个女人知道你去抢了别人的亲，她不生气？怕什么？有你们北离八公子作证，你们不是都去吗？我这可是为了生死义气。去吧。不去吗？应该去吧。看看花，今天刚采的花。我们家新出了几个菜，尝尝。小姐，是我。静，小姐，什么消息？燕家那边同意我们的要求，为表合作诚意，会将那样东西送到我们指定的地点。有了那样东西，一旦我们将燕家扶上尊位，西南道便尽在我们掌控。闪开！不闪。来者何人？你可知我乃西南道燕家之人，得罪我们，可有想过下场？巧了，我们找的就是燕家的人。告诉他们，留下东西，饶他们不死。听到了吗？我家公子说了，西南道燕家算个屁呀！留下马车里的东西，饶你们不死。前半句，我可没说。我知道公子你肯定想这么说。好大的口气！你家公子倒是何人？我家公子可是……废话那么多干什么？上去揍他们！公子，你让我说完，听到没有？我家公子说不和你们废话，让我揍你们！欺人太甚！接光！公子点灯美人陪，杀人放火金腰带。你是八大公子中的领月，传说你容貌绝代，亦因此特别讨厌别人看你的脸，故而出行必在轿中，能不露面就不露面。今日一见，果然如此。公子，怎么办？被人看出来。小说的做人不要这么讲究，要是也太明显。我也不想让别人认出我的身份，但别人一下就知道了。看来我是真的很有名。也是，没错，我们就是被公子榜评为容颜绝代的柳月公子。是我，不是我们。那老子就来会会你八大公子。
基业，还不出来帮忙吗？很美的一把剑，是吗？那可配得上绝代的柳月公子。人非剑气，如何混为一谈？敢问剑主何名？白发仙。有趣的名字。我这把剑以美扬名。若是这把美剑可以杀死大名鼎鼎的柳月公子，是不是也很有趣啊？你有信心杀我？有些难度，不过我想试一试。很多人都想试一试，但我依然坐在这里。是吗？公子，又来了许多人。感觉到了，轻敌了。在杀你之前，我有一个不情之请。说。我想看看你的脸。将军，您刚拜师回朝，别太累。夫人，就看完这些，夫人先去休息吧，我马上就来。那我先去睡了。夫人，我来给主人送茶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将军。无非是反战小人嫉妒我罢了。小梅啊，你下去吧。我不看了，还是你们看吧。怎么样啊？很奇怪，按理说，王柯大将军武艺如此之高，一般人近身都难，怎么能被杀害得如此之惨？况且，
况且，这把剑就在他身边，说明他生前肯定用它去抵御。但从剑上来看，却没有丝毫痕迹，说明未能伤对方分毫。这不很奇怪吗？更奇怪的是，据我观察，这屋子上下没有第二个人的痕迹，甚至没有将军搏斗的痕迹。这屋内的设施也完好无损。难道说这是幽灵？还有最奇怪的呢，以我的观察，将军之所以只剩下白骨，并非融化或是腐蚀。那是什么？从伤口上来看，像是一点一点被吃掉的才剩下的白骨。吃掉？没错，有的筋骨还是新鲜的，有细微的血筋和细密的咬痕，像是生生被吃掉，又或者是故意制造的假象，迷惑我。你发现什么了？现场没有入室的痕迹，从门而入也太明显了吧？那这凶手是怎么进来的呢？难道他之前就一直藏在这间屋子里？不可能。家丁告诉我，为恭迎将军平息战乱，凯旋而归。府上已经把每个犄角旮旯都打扫过了，更何况这个房间无处可藏。将军应该是先被杀死，再变成了白骨。可王将军的威名你们听说了吗？那武功可是盖世无双啊！究竟谁有这么大的能耐，让将军还没有出手就被杀死了呢？那得去问问昨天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。走。将军昨天回到府上，刚刚脱下铠甲，就急匆匆进了书房，就一直在看卷宗。昨天有什么外人来府上吗？没有。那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？喊叫声、打斗声？那就奇怪了呀，没有任何响动。凶手是怎么把将军放倒的呢？夫人，昨天晚上谁是最后一个离开的？什么时候？最后应该是小梅。昨天夫人走了之后，我去给将军送茶，之后我就走了。那你最后离开的时候，没有发生什么奇怪的事情吗？将军的表情，或者是哪里不对劲的吗？事实上，是有一些奇怪的事。哦。昨天我去给将军送茶，一慌神儿，突然射进来一支箭，那箭上还扎着一个纸条。我看将军看了那之后，并没觉得他有什么奇怪的，将军只是说，那是反战派嫉妒他升迁罢了。难道是这个？今一将功成，而万骨枯矣。神嘞！那将军府不是有重兵把守吗？那人是怎么进来的呀？这箭是从什么方向射来的？当时我背对着，箭应该是从门口射进来的。如果不是将军，小梅就已经命丧黄泉了。如果是这样，反战派对将军攻击的可能性很大。将军刚刚升至代国公，眼红的很多，这主战派和反战派势不两立，经常在朝廷上掐起来。将军的升迁本可以让主战派一飞冲天，而现在杀死将军，对反战派确实能带来不少好处。李少卿，请你们一定要为将军做主啊！拜托你们了。
现在整个长安城都人心惶惶，你还有心玩蚂蚁呢？一天天除了吃就玩，以为你多大本事呢？行，你们俩查吧，我不干了。切，不跟你俩一般见识。哎，可千万别小看这蚂蚁，将军的死可是跟这蚂蚁有很大的关系。瞎说，怎么能跟蚂蚁有关系呢？将军的死？那我问你啊，将军回家之前，夫人是不是已经把将军府打扫得干干净净了？对啊。那我怎么又会在书房的后墙角里发现松土呢？那又怎么样呢？我曾经在大邑见过这种蚂蚁，这种蚂蚁呢叫军蚁。别看一只军蚁的力量不算什么，但是把它们聚集起来，吃下一只猛虎都不在话下。哦，那你说那是大邑耶？长安城怎么可能有大邑的军蚁呢？不可能，你净瞎说。这么看来，是有人故意把军蚁引进将军书房了。对。将军府内房间众多，而军蚁只出现在将军所在的房间，并且只杀死将军一人，所以我认为是有人预谋的。那我去查个清楚，反正在长安城大邑的人也不多。回来。可是也不少了，这样盲目查下去，只会浪费时间。那你说咋办呢，老大？将军在多重把守之下还能被杀死，我认为凶手恐怕出自将军府内，所以还是从将军府里的人查起吧。可以。切，李少卿，不是我不配合，而是接触到书房的人实在是太多了。当日为了迎接将军，全府上下的人都在打扫清洗，你让我上哪儿去找出这个嫌疑人呢？先生小心！先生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我这就找人来救你，别着急。啊，好。在这儿！你怎么跑那里面去了？快，把绳子放下来，拉我上去！抓住我！你怎么了？有什么？军蚁，下面有军蚁！军蚁！夫人，我们已经派人在花园中寻找蚁穴了。你是说，一群蚂蚁吃掉了一个驰骋沙场的将军？夫人，我知道你很难相信，但现在看来，这种可能性最大。在那个地洞里，你真的看到蚁穴了？没有，不过那种臭味分明就是尸臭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有人在那里饲养军蚁。那你怎么可能没事呢？哎，你很期待我有事是吗？应该有防护用的暗门，军蚁就在防护门的里面。
这也是军医没有攻击其他人的原因。军医的领地感很强，一旦闯入他们的领地，都被视作侵犯，一定会攻击的。差那么一点点，差那么一点点，我就见不到你们了。好，就算花园里有蚁穴，可蚁穴跟将军书房离得并不近，军医是怎么过去的？王夫人，敢问府上可有什么密室暗道？这个我也不知道。想必你们也听说过，这个将军府之前本是孙承将军的。10年前，孙承企图谋反，被陛下灭族之后，陛下才把这儿赐给了将军。对府上细微的构造，我到现在也不是很清楚。小梅，你是怎么知道那里会有危险的？我平日里面也会去打理花园，曾经掉进去过，那洞里面黑咕隆咚的，很恐怖。小梅应该早点提醒您的，幸好您没出什么意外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怎么了？我看你从将军府出来，一直都怪怪的。想起了孙承将军的案子。孙承将军作为一位立功无数的将军，没想到被判谋反罪的时候那么草率。我也能理解陛下。当年孙承坐拥兵马100万，声望颇高，万一有二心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说嘛，官儿当得越大，心里就越不踏实。少卿，少卿，双眼姑娘让我来告知你们，在城西山林发现马志熙尸骨。什么？我们走。是。你们到哪儿去了？这么晚才来？怎么样了？自己看喽。不过这次有点不一样，是黑骨。骨头怎么会变黑呢？这次应该不是军医所为，尸骨头没有挣扎移动的痕迹，说明马志熙也是在变成骸骨之前就已经死了。若是军医所为的话，这附近又没有遮挡物，恐怕凶手也在劫难逃。这山林的动物都会有死伤的。这马志熙一个人来这么偏僻的地方干什么呢？马志熙和王科将军关系甚好，都是主战派的主要大臣。这李治和上官是怎么查案的？王将军的死因还没查清楚，这又损失一名高官。凶手如此狠毒，再不水落石出的话，谁知道他接下来还有什么计划？陛下息怒。陛下，微臣愿意协助李少卿和上官公办理此案，3日之内必会水落石出。我想大家都了解，在朝中主战最激烈的，除了王科将军和马志熙，就剩下我了。若是这凶手再抓不着的话，只怕是……那依您所见，凶手应该是谁呢？我心中自有嫌疑人，只是没有任何证据，也不好乱说。季良兄，莫非是怀疑朝中大臣作乱？李少卿，你不这么认为吗？近来朝堂内党派斗争确实激烈，但在李某看来，还没有到这种相继残忍杀害2位高官的程度。付出惨重代价的人，往往是没有理智的。他们做出怎样出格的事情，我们常人都无法理解。季良兄尽管放心，有我李治在，季良兄绝对不会出事。好，来，喝茶。哎，我来。几位小坐，我去换下衣服。其实张继良这些顾虑也情有可原，毕竟死掉的跟他关系不错，
而且又都是主战大臣。三炮，去调派些人手，绝不能让张继良有半点闪失。知道了。我们去马志西家，看看还有什么线索。主人近来确实很奇怪，常常唉声叹气，他又是个闷葫芦，问他又不肯说，直到昨天晚上，主人收到了一封信。一封信？一封很奇怪的信。他看完之后，愈发沉默了。那封信现在在哪里啊？主人看完之后，就把信烧了，而且还躲躲闪闪，生怕我看见似的。所以，你是不知道信上内容的？我以为是朝中机密，就没敢多问。然后他就去山林了？我并不知道他去了哪儿，他只说要一个人出去走走，可过了丑时之后还没回来，我才发觉不对劲，就赶紧派人四处找，没想到，那，你可看到送信的是谁？没有，是门童在门口捡到的。主人看过信，神情紧张，我就随口问了句发生什么了，可他就大发雷霆。这样，这就奇怪了，难道马志西跟凶手认识啊？马志西明显在极力遮掩些什么事，这里面恐怕还大有文章。我还是不习惯那么多人跟着，所以已经把你的人打发走了。外面危险，还请张兄千万小心行事。哈，多谢李少卿美意。这位是萨摩先生吧？早就听闻萨摩先生聪慧过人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英雄出少年呐。你吃。张兄，今日来此，所谓何事啊？实不相瞒，当日替李兄求情，跟陛下夸下海口，说3日之内将罪犯捉拿归案。今天我来，就是想问问李兄，这案子怎么样？惭愧啊，这马志西的死因都未能查出，凶手更别提了。啊，这也不能怪李兄，还是凶手太过于狡猾。大消息！大消息！什么消息啊？这么开心啊？我可能明白马志西是怎么死的了。快讲来！我爹跟我讲，他今日进宫的时候，看见西域大使进献了一件宝物，名叫霸王水，说可以瞬间融化衣物，甚至是人。你是说，这可能跟马志西的死有关？没错。于是我跟陛下要了几滴回家试了试。你们猜怎么着？快说吧，还每次要人请啊！不到1刻钟的时间，那死老鼠就只剩骨头了。更神奇的是，那骨头上面也有一层黑色。那这么说来，马志西跟王珂的死，跟西域脱不了干系。我看啊，这个什么大使嫌疑最大。不应该啊，这个西域大使我也知道，他昨天才来到长安的，根本没有时间筹备王将军的死啊。况且，他这次是来求和的，如果杀了朝廷命官，这不是引火自焚吗？那如果不是这个西域大使，为什么2次作案都用的西域特有的武器呢？2种可能，要么栽赃陷害，要么图方便喽。不是我说，西域有些东西啊，可比大唐的刀剑好用得多。或许这个人他不是西域人，但是他擅长利用西域的特有药品呢。张兄，有话直说。2年前，
我跟高基一起出使过西域，当时高基就对这西域的物品特别感兴趣，也带回来许多。到现在，我想高基已经收藏了不少西域的珍奇玩意儿了吧？就算是这样的话，也不能证明高基就是凶手啊。反战最激烈的就是高基了，他多年来与我们政见不合，朝上朝下唇枪舌战，关系十分不好。若是怀疑，我第一个怀疑的就是他。这些也都只是猜测而已。以我对高基的了解，他不可能杀人。了解？你对高基有多少了解？嗨，我呢，也只是猜测罢了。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我相信真正的凶手会露出马脚的。行了，我还有事，就不陪各位了，告辞。我觉得张继良说的很有道理。你知道你有哪2大缺点吗？你说。太重义气，太相信直觉。我开始被暗踪的第1天，我爹就告诉我一句话，我现在告诉你。说。永远都记得，官场是血腥的。好，那就劳烦上官姑娘，好好给我讲一讲高基的家史，让我对他有更多的了解。高基跟突厥战争可有千丝万缕的关系。他曾经作为副将，跟随孙承将军一起出兵作战。那时他有5个儿子。5个儿子？不过在对战突厥的时候都死了。虽然儿子为国战死，让他一路升官，可也因为战争，连个传宗接代的人都没有，怪不得那么反对战争呢。哎，那张继良有没有参加突厥战争啊？对，那场战争也有张继良。那时候张继良还只是王将军手下的一个副尉。高基有2个儿子是在马志熙手下牺牲，3个儿子是在王克将军手下牺牲。高基恨他们，也情有可原。这些也还都是推测，并没有确凿的证据。不调查怎么会有证据啊？哎，哎，怎么样？哎呀，真没说啊，这不查不知道，一查吓一跳。这高基啊，还真奇怪。大家都知道，这高基啊，性格温和，品行纯良，可通常为官。作为同僚，他1没有去参加王克的葬礼，2没有去关心马志熙的事情。前天还神采奕奕的在自己的府里转悠，昨天就说自己病了，请旨要告老还乡。你们说奇不奇怪？奇不奇怪？这个老狐狸，一定是报完仇就想跑。这么看来，我的推测是没有错。高基为了报5个儿子的仇，先后杀了王将军和马志熙。是不是高基？搜一搜不就知道了。我问你，你敢搜高府吗？哼！紫苏姑娘，报告少卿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？张继良死了。啊！和王将军的死差不多，尸骨很干净，只剩下白骨，其他的也没什么好查的。哎，你们看，他的手指着鞋子，鞋子很干净，没什么线索。你看这鞋子的摆放啊，一高一低，低有基础的含义。高基，这是张继良给我们留的线索呀。按照你的逻辑，他的3根手指伸展，我还说是3炮呢。你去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紫苏3炮，跟我走，我要搜查高基府。
啥也没有啊。你那儿有什么发现吗？奇怪，不管是军蚁，或者是霸王水，还是别的什么，总会留下点痕迹吧？你不是知道很多新鲜玩意儿吗？连你都没发现，看来这次啊，真的是没辙了。凶手究竟是怎么做的呢？哎，三毛，你看，这是他吗？是啊，怎么了？长得还挺帅的。哼，我本来以为他的肩胛骨突出，两肩会不一样高呢。哎，你干嘛？不要伤害他。白骨这么干燥，分明不是昨夜死的。可是为什么呢？突厥战争，张继良，5个儿子。有进展吗？子苏，来得正好。怎么了？我有事要问你。什么事儿啊？关于孙成将军。犯了案就想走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孙木心，将军书房里的军蚁，就是你打开密室放下来的吧？什么？你是最后一个离开将军书房的人，又是孙成将军的女儿。书房里的机关，想必你很清楚吧？公子，你怎么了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更不知道孙成是谁。我要去洗衣服了。那儿在花园里，我还没有掉进岩洞，你就已经预知了岩洞的所在。哎，先生小心！我这就找人去救你，别着急。着急的把我救上来，看似好心，实际是担心我发现岩洞的石门背后就是军蚁的蚁穴吧？你是说他把军蚁放到将军的书房？不对呀，你不说军蚁在后花园吗？难道他一只一只拿过去的？军蚁的蚁穴的确是在花园的岩洞里，但是那个蚁穴却有一条暗道通往将军的书房。那日李少卿派人搜索，已经发现了暗道里的石门，只是当时还没办法确定凶手，就又给了你后续作案的机会。你先用石门把军蚁封闭起来，待将军回来的前几天停止攻势。将军刚刚从战场上回来，自然身上沾满了血腥的气息，很容易吸引军蚁。而军蚁的口中有毒，同时被很多的军蚁叮咬，人就会陷入昏迷当中。而昏迷之后的王将军，只能听任庞大的军蚁部队蚕食了。可那支箭呢？那句话又是为什么呢？我从来没有说过，凶手只有一位。另一位凶手非常狡猾，他故意留下一些信息，其目的是诱导我们去往政治斗争上考虑。不是我干的，是我一个人干的，是我害死王将军的。果然有同党。那马志熙呢？他又怎么死的？马志熙，他应该是对凶手非常信任，才被骗到山林。凶手将其杀死后，再用霸王水制造了骸骨假象。凶手跟马志熙很熟？不止很熟，恐怕马志熙临死都以为凶手还是他的忠实的部下。
你说的难道是？你想让你的妹妹承担所有的罪责吗？我知道你在这个房间里。张继良。张继良，他不是？把小梅带走。你没事吧？张继良，你终于肯出现了。你的这个计划堪称是完美。你料到，我们都会查到王珂和马之熙的死都跟西域有关，所以除去了没有作案时间的西域大使之外，我们唯一可以怀疑的，便是在朝中了解这些并收藏这些的高基，再加上我们在现场收集到的字条，以及朝中两个党派之间的斗争，还有你在马之熙死后来凡社向我们表述对高基的怀疑后也离奇死亡，我们自然就会怀疑到高基身上。可惜啊！可惜什么？可惜你这个计划太过完美，所以才露出了破绽。为什么？你在凶案现场摆下布局，制造成临死前指认凶手的样子。可是你想，你都有时间来现场指认凶手，为何不想办法呼救呢？你的情况跟王珂不同，你的夫人就住在隔壁，可她浑然不知你被杀害，这不是很奇怪吗？而且，不管是军蚁还是霸王水，都会在现场留下痕迹。可是我们检查过了，房间内外都没有军蚁的痕迹。直到双叶指出白骨的肩胛骨突出，这才提醒我，那具白骨不是你的。那么既然你没有死的话，原因就很明显了，是你想嫁祸给高基。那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刚开始的时候我也有疑虑，就算你想嫁祸高基的话，也没必要杀死王珂和马志熙呀。可后来我了解到，突厥战争当中，高基是孙承大将军的副将，而孙承大将军也正是在这场战役当中被认定为谋反。那么为什么作为副将的高基却安然度过了这场劫难呢？原因只有一个，那就是高基被收买，甚至帮助了对方来陷害孙承大将军，而陷害孙承大将军的两个人就是王珂和马志熙。后来我从子苏的口中得知，孙承大将军育有一儿一女，女儿就是小梅孙木心，儿子就是你。残忍地在战场上杀害了高基5个儿子，并引导我们抓捕高基的张继良，或者说孙沐尘。这都是你子虚乌有的猜测而已。子虚乌有？我不知道你们两个人是怎么免于一死的。可是我了解到，当年陛下为了解心头之恨，曾在孙家人身上落下罪字，以防逃脱。哎，我来。怪不得你当时有意遮掩。是我又怎么样？哥哥，是我杀了王珂，是我杀了马志熙，是我诬陷了高基，但是他们该死，都该死。哥，所谓的将军，所谓的王珂将军，还是个常打败仗的小将。在大唐，我父亲的威名，谁人不知，谁人不晓。就在突厥一战即将胜利之时，朝廷内部却认定我父亲在外自立门户，趁班师回朝之际，谋权篡位。是王珂，是他的嫉妒，他联合马志熙陷害我父亲。可怜我父亲当时为国浴血奋战，无心理会这些谣言。可是高基呢？
不羁为了保住他的性命，他居然背叛了我的父亲，制造了假的信函交给了皇上。当时父亲大权在握，皇上怕他功高盖主，所以草草定罪。漫漫朝战，当时我父亲的生死之交，也是我的义父。他为了我们孙家能留下香火，在押送犯人的时候，把我和我妹妹偷了出来。可他牺牲了他的2个孩子。就在那个时候，我就下定了决心，我一定要为孙家，为那2个孩子报仇。为了报仇，我准备了很多年。是我在军队里先后设计害死了高基的5个儿子，我要让他尝尝断子绝孙的滋味。自从王克回朝的第1天起，我就以他熟悉的方式，给他重述了多年前陷害我父亲的过程。他们都吓傻了，他们以为是冤魂索命。我跟马志新说出自己因为孙承将军的事情受到了威胁，约他出来想问清楚事实。他根本没有想到过我就是孙沐尘，所以他被我轻而易举的就杀死了。大仇一报，爹、娘、义父，你们在天之灵可以安息了。哥哥，小梅，这么多年，我们过着形同陌路的生活，哥哥都没有好好看过你。你看，这一转眼，长高了，也漂亮了。哥哥，哥哥对不起你，没让你过上好日子，还在仇人的家里干活，委屈你了。没有，哥。军医是我弄的，跟我妹妹没有任何关系，她什么都不知道。哥，有啥要管，随便你们。哥，放过我妹妹。哥，走。哥，带她走，快走。哥哥，我不走。带她走。我不走。苏，为什么没走？走。哥，
撒炮。好好活着。这柳家现在还有什么人吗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，这都是我来贺家村之前的事了。而且呢，这个柳家染坊已经停业很久了，附近的人呢都不敢靠近这儿，大家都说这里太晦气了。哎，你觉得那骨架子会是族长的儿子吗？马先生，您慢走。哎，不是，是县令让我们来的。副组长悲伤过度，哟，不便见。上官姑娘，不是，那他不是？哎，您怎么在这里啊，马先生？我来探望贺组长。这位马先生是长安城有名的布料商人，我们家做衣服用的布匹都是在他们家挑选的。马先生，这位是大理寺的李少卿。萨摩多罗。马先生怎么会出现在族长家里？这些年来，我都是以卖贺家村的布匹为生，和族长交情甚好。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总该过来看看吧。哦，此案交由大理寺负责，必然会查个水落石出。有劳李少卿了。上官姑娘，有需要帮忙的地方，您知会一声。好，告辞，各位。子苏，你回想一下，有没有哪件案子与贺峰有关联？我查到贺峰的仆人曾因调戏妇女而入狱，后来死在了牢里。被调戏的妇人是本村村民贺燕之妻。请问，贺燕是哪位？你们是？我们是长安城来的，奉命调查贺峰的失踪案。贺公子失踪了？你没听说吗？我从早上就忙呢，还没出门呢。今天早上在染坊发现一具尸体，很有可能就是贺公子的。报应，老天报应！我们这次来，是想知道贺峰平时为人如何，而且是否有可能有人与他结仇呢？小意思。我一直自己做点手镯、头花、小串子，在家门口卖。那次贺公子喝了酒，就来说些轻薄的话，还动手，我男人就打了上去。我拦着他呢，根本拦不住啊！贺公子谁敢打呀？他叫了几个人来，还拿着棒子，就把他……
原来动手动脚的是那个贺公子，他那仆人死的可真冤啊！你们没想过上报官府吗？我们还要在贺家村扎根儿呀。在这片地上，族长就是老天爷，我们能说什么？钱倒是补给我们一些，我们要是再往上告，1分钱都拿不着。他得治病啊！这太没有王法了。这长安城外还有这样的地方？你能告诉我，你昨天晚上在哪儿吗？官人，你看我……你别问了，不可能是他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是装的？你看见他露在被子外面的脚趾了吗？那种萎缩的状态，只有长期卧床的人才会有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有一个问题想请教：村西头那个废弃的染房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又是不能说的秘密啊！不是，我们给钱。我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。给钱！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啊？有钱！走走走！大主官员都有钱的。我官人，我们还要命呢。不是，这贺家村啊，实在是太诡异了。啊，你们说这贺族长的儿子丢了，他还闭门不见人，这贺家村民呢，又对贺家公子呢恨之入骨，啊，那个县令就更不用说了，啥也不是，名存实亡。还有，染房的染坑里发现一具蓝骨，还没有脑袋。那个染房的染池里，的确是染布的电解水，但里面还加了石灰。石灰？没错，因为加入石灰能使腐蚀能力更强。如果只是电解水，是不可能把皮肤和肉腐蚀得如此干净的。这得多大仇啊！你还发现了什么？我还在碱水池旁边发现了竹篾丝的痕迹。难道说凶手用竹篾把人捆住，再放进水池里去？直接杀了不就完了吗？那多没意思，就得把那活人放进去，然后那石灰水就像蚂蚁一样，一点儿一点儿腐蚀他的肌肤。竹篾，水池，你们有没有听说过浸猪笼？啊？这不是处置奸夫淫妇的刑法吗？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来看，手里什么都没有吧？是不是？看，身上也没有吧？变！哇，厉害！厉害吧？谁想要这花儿啊？我要！那，告诉哥哥一件事好不好？石头，怎么跑这里来了？大宝、小宝，这是谁呀？你就跟他说话，回家吃饭去。哎，我就是给他们变个戏法啊，至于吗？我又不是鬼，真是。你从哪搞的兰花啊？下午拔的。哎呦，我的小兰呐！兰花当然是要配君子了。我想要那个。那你跟哥哥讲件事好不好？二位就是长安城里来的官员吧？是啊。听说村里有外来人士打听村内事务，道听途说总归是捕风捉影，不如面谈来的方便。族长有请二位。
小兄弟，你知道这有个染房吗？你可别去，里面有个大怪物。大怪物？我昨天晚上看见的，蓝色的大怪物，有这么大呢。那，你有没有听说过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为什么会有大怪物呢？我娘说，以前有个很漂亮的姐姐被扔进池子里淹死了。是画像上那个姑娘。我娘说，如果不好好睡觉，她就会来找你。你们可别跟别人说呀。我们拉钩，拉钩，拉钩，我们一言为定。阿图，叫你别跟外人搭话，晚上变狼叼了你去。长安城边上居然还有族内自治的地方，动用私刑。我觉得他讲的事情跟大怪物有关。哎，大哥，您对这儿熟悉吗？我在这卖饼5年了，你买2个吧。啊不，我就想打听个事儿，这个染房……我不知道啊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哎，